指证，刚才的血量可不是一点点的差距，舰长。只要舰长藏到最后的那个大招能放出来，就能赢过布罗尼亚了，对吗？舰长的意图太明显了，布罗尼亚根本就没准备让舰长放出来，反倒是一位思考如何出其不意的舰长。 让布洛妮娅有了可乘之机，比分已经是四十比零了。舰长，还要继续吗布洛妮娅愿意奉陪，不过再怎么说布洛妮娅也需要休息一下了。况且房间里的可乐也喝完了。 当然开心，Bronya 好久没和大家玩的这么尽兴了。这种考验体术与灵巧的战斗，Bronya 是不会输的。那舰长稍等一会儿，Bronya 去拿瓶可乐就回来。没关系，比起这个，舰长还是好好思考待会的战术吧。 哼，<laughs> 一转眼天亮了，可别怪不容鸟 别动。 舰长 b r o n i a 还想问舰长发生了什么呢？为什么一声不吭就对 b r o n i a 使用擒拿 b r o n i a 还以为遇上了坏人。b r o n i a 看不见，但感觉得到。<noise> 放心好了。 这不是刀，只不过是布洛尼亚的金属胸。呃、没错，可惜似乎对你并不是那么有效。但即便如此，也改变不了你在黑暗中被布洛尼亚压制住的事实。四十一比零，这次还是布洛尼亚的胜利。 Bronya 压住了舰长的主要关节，你当然使不上力。大概是最近线路检修的缘故吧，前几天 Bronya 熬夜玩游戏的时候也遇到过几次。 布洛尼亚不小心，周围忽然黑下来，杯子没拿稳，就摔到地上碎了。还不是舰长不服输的玩到这么晚，布洛尼亚多少也会累的。不过，舰长为什么要到厨房来呢？担心布洛尼亚。 就因为这个，但要是真遇到了连 Bronya 都对付不了的敌人，唉 <sighs>，真像是舰长会说的话。Bronya 收回前言，四十比一。 这次是舰长赢了，哼，<laughs> <laughs> 不知道就算了。快 <laughs> 起来吧，我们赶快把厨房的碎玻璃打扫干净，别让其他人踩到了。难得的机会，舰长，我们干脆来比谁先在黑暗中擒拿住对方吧。 谢谢你，千长。这个生日不如你 n 过得很开心。